2021花莲县原住民族联合丰年节摊位抽签暨说明会，30号是在台湾原住民文化馆来办理。而这一次原民公告有55位正取和45位的被取，在许正次律师的见证之下，一共有529位摊位前来抽签。原民处处长陈建春表示，如果疫情的状况良好的话，45位被取者就可以有进驻摆摊的机会，希望大家都能够前来参与。2021花莲原住民族联合丰年节摊位抽签及说明会，30号在台湾原住民文化馆办理，共计有529位摊位来进行抽签。花莲县政府原住民行政处处长陈建春表示，往年丰年节上线的活动，摊位业者往往是荷包满满，并且带动部落的观光产业，而这次正取只有55位，被取有45位。不过今年度可以说是突破性，往年来抽签的族人们可以说是相当踊跃。前天已经宣布解除活动人数的限制，所以我们原民处啊，用最快的速度检讨反应啊，所以我们今天会抽正取一样是55个，但是我们把被取提高到45个，合计啊要抽出100个摊位。那我们相信被取哈、啊、有机会到现场摆摊，啊仍然是需要视疫情哈、啊、有没有变化，但是我们非常有信心。有可能啊，联合丰年节在11月19号的时候，我们就能够非常希望能够全到，好，55正取加45被取，全部都有机会来摆摊，呈现我们花莲原住民最棒的美食、手工艺、农特产跟体验，啊，这是我们最大的一个愿望。那我们今天的抽签呢，我们有再一次的邀请花莲县政府的法律顾问许正次律师全程参与，并且将由许律师亲手把所有的抽签啊投到签筒里，这整个过程绝对公平、公正、公开啊！请大家要相信花莲县政府原民处这几年来经验的累积，绝对不会有任何内定官说的情形在这个摊位抽签里面发生。陈先生表示，抽签所有的作业流程也请许正次律师来做见证，以公平公开的方式让大家来参与，抽中的摊商是相当的开心，而没有抽中的乡亲也只能够明年再见了。记者蒋永颖、黄世伟报道。